欢迎您收听有声小说《王牌进化》，作者卷土，由懒人听书原创为您录制。本集播音吴天儿，第111集。方宁歪着头，与两名蓝衣喽啰一起用枪械认真地射击着。他等到精神力恢复到一定程度之后呢，又使用了强力魔魅术诱惑了一名蓝甲武长，两个人同时使用呵斥技能，给格林周身的那所有的黄甲长枪兵附加上了虚弱、恐惧等等异常的状态，减轻了他在前方冲杀的压力。这时候啊，相反最为轻松的呢，则是老胡了。他在保证自己留有20点精神力的前提下呀，先后的施展一下一个地雷阵。老胡呢，现在的力量在60点以上，纵然地雷阵呢只有4级，这一记拍将下去，威力几乎达到了30米。整整千人拥挤在这个峡谷里面，这一下的总杀伤力那就可想而知了。然后呢，老胡就相当之清闲，无非啊就是每隔30秒便启动手中的暗金武器飞机锤的投掷功能，哎，抽扔出去，哎，其威力也相当之大，平均投掷3次就能取走6-7名黄甲长枪兵的性命。值得一提的是，方明选择的这个凹字形地形周围的山壁啊，相当的陡峭，不会出现有人绕行到他们头顶上，然后来攻击他们的这种恶劣的情景发生。格林的身上本来就有着荣耀之项链，暗金装备，所有基本技能、基本进阶技能加2，在成功击中敌人后吸取5%的体力值，每杀死5个人呢，还会恢复1点精神力。这等双属性恢复的变态装备啊，在其身上，这一次整整在外面拼杀坚持了近30分钟之后，才力竭跃进来。相信，若不是那些被杀的士卒的尸体陆续的被拖走了、移开了，相信此处啊早已经被尸积成山了。无休止的杀戮，令所有人都陷入进了一种盲目的狂躁当中。眼前血肉横飞，若是电影一般的无声慢镜头一般，在眼前不停的展现着。方明此时也只能机械地抠动着扳机，木然地收割着眼前的生命。而在这个时候，他也终于明白了胡华豪的苦衷是什么了。相信胡华豪第一次来的时候也曾经经历过这样的人海战术，毫无疑问的，没有任何准备的他们一时就陷入进了绝境当中。杀掉一个黄甲长枪兵那是易如反掌，杀掉10个蓝甲武长也并非难事，但是眼下这个情况却是杀掉一个人马上就有2个敌人补位填上，而这种可怕的经历实在是对人的心理是一种相当强烈的重挫呀。而自己一行人在如此的优势下，心中也有着必胜的希望下，都无可避免地出现了这一系列的负面情绪。那么胡华豪当时在这铺天盖地的敌人面前，在自知必死在绝境当中所受的肉体和心灵的创伤，那就可想而知。因此
哪怕胡华豪这么一个爽直粗豪的男人，也在经历一次黄金主线任务以后，就出现了强烈的心理障碍疾病，以至于在之后的经历里都不敢再面对这个世界，要用逃避的方式来度过。直到他遇到了方林，由此可以推断出胡华豪的心中对于方林的信任那是有多深了。单调枯燥的杀戮工作继续地进行着，胡华豪猛然怪叫了一声，举手拍在地上一个地雷阵，然后直接从旁边拔起了一根长约一米重达百斤的方形青色石条，直接挤开了三名坡刀盾兵，挥舞着石条冲杀了出去。本来已经麻木的格林在看到这一幕之后，他猛然间一震，银色的长斧呼啸着在空中挥舞出了一个圈，卷飞了三四名皇甲长枪兵，看样子是想要过去帮忙了。方林这个时候却沉声说道：“你稳住，老胡这心理状态憋得太久了，反而会出事，还不如叫他出去发泄一下。这家伙51点的体力值，只要不冲得太远，应该没什么危险。我随时叫精英飞男用野蛮冲撞前去接应便是了。”哪怕以胡华豪的变态力量体力，也仅仅只是在皇甲长枪兵的围攻当中只坚持了不到5分钟而已。5分钟的时候他仅仅冲杀出去不到20米的距离，但是他每迈出一步，手中的长条青石都会收割走好几个人的性命。古语云呢，十步杀一人，千里不留行。胡华豪却是一步杀十人，这等霸气煞气血肉模糊，实在是令人震撼。当然这样的只攻不守，自身所受到的伤害那也是相当严重的。方林对于时机的拿捏那是相当准确的，就在胡华豪即将出现颓势被合围的时候呢，精英肥男咚咚咚咚的就冲袭而至，生生的将围绕着胡华豪乱刺的10余名长甲黄枪兵全部撞开了。接着他跳起来一屁股将2名兵卒全部做成肉泥了。胡华豪呢也借此机会缓过气儿了，双手举过头顶猛然拍向地面，施展出了地雷阵，一道无形的圆形气劲呢向着四下里扩散了去。被击中的曹军兵卒呢无不是踉跄歪斜，陷入到了异常状态当中。而趁此机会呢，胡华豪与精英肥男则是且战且退，成功的折返了回来。老胡喘着个粗气，将染满鲜血的大手往脸上一抹，嚎笑着说道：“痛快，痛快！”听到了老胡终于笑出声来，方林的心中总算是落下了一块大石。眼下的胡华豪才算是恢复到了最佳状态当中。此次黄金主线任务的难度实在是出乎他的意料之外，若是胡华豪这个主战力量在临敌的时候存有心结的话，那么很可能细微的失误就会直接导致彻底的崩溃。这时候呢，趴在了马背上的黄忠也醒了过来，苏醒的黄老将军立即就成为了一个强有力的火力输出点。马上的黄忠简直就是一个移动的炮台，不仅呢他攻击范围远，那箭支之上附带的毒素效果也相当的霸气，往往是他先射一名兵卒一箭，然后让这毒素慢慢的侵蚀其体力，
等一会儿再补上一箭，就能将之杀死了。随着黄忠在方林的指点之下，优先将这蓝甲武长这等数量不多的小头目啊一一点杀了。正所谓蛇无头而不行，失去了上级统帅指挥的黄甲长枪兵，其攻击防御全面下降。格林在前方的屠杀工作呢，也进行的是更加顺利了。而值得一提的是，精英肥男这个家伙的抢劫技能啊，经常发挥作用。虽然抢不到什么好东西吧，但是他不仅呢给自己扒了一身黄色的青甲，勉强套在了要害之处，还常常啊可以抢到长枪之类的东西，直接就当标枪给投射出去。偶尔啊挥舞两把鲜血淋漓的凶器也冲杀一轮，再拿着这野蛮冲撞呢跑回来，顺手啊还拖一具尸体回来大嚼。这小眼睛啊是凶光闪闪，相当的犀利啊。这场战斗艰苦而卓绝，整整持续了两个小时以后，战场上最后的一名蓝甲武长倒在了黄忠这呼啸袭来的剑下。一干人等终于如释重负地叹了口气，就连最注重仪态的格林也是立时瘫在了地上，他背靠着岩壁不住地喘息着，而他最珍爱的银色长斧呢，则是被信手丢在了一旁。要知道，这场战斗是在方林的精心策划之下，基本上是完美的按照计划进行的，可以说已经将天时地利人和利用到了极致。打完这一战之后呢，却是个个疲倦欲死，也就由此可以想象，胡华豪在之前经历这个世界的时候面对的战斗是何等的残酷，压力又该是如何的巨。梦魇印记给出提示，任务目标，你已经杀死了曹军援军领军大将赵雄，其麾下兵卒已经全部被击溃。隐藏任务二，蜀国的逆袭已经完成，任务奖励积分3000点，潜能点2点。山阳郡地理形势图一张，此图标注了山阳郡的各条详细通路以及密道。方林见这个信息之后大喜，因为对附近地形完全茫然的关系，他一直都有一些是没头苍蝇的感觉，一路都像是在乱撞。在做出决策的时候也因为种种受限了，而常言道知己知彼，百战不殆。方林对己方的实力倒是了若指掌，唯独他对于敌人的情况却是两眼一摸黑，只能够从黄忠这等剧情人物的口中得到一些片段信息。而如今有了这张地形图，正好解决了他目前最大的问题了。大概是特地设置过的原因吧，在峡谷当中杀死的普通的那种黄甲长枪兵未有掉落任何东西。此时一干人等啊，累得最厉害的是格林，那千余名兵卒至少一大半都是死在他的手下。不过呢，死人的性情也是极其的坚韧，他咬着牙呀不叫一声苦。方林提议先出峡谷啊，找一个地方休整梳洗一番。格林呢，明明已经累得几乎路都走不动了，还是勉强用着武器拄着地面呢，艰难地随着众人前行。老胡好心地想去搀扶一把，格林呢
却是倔强地摇摇头。倒是方明看出了这个家伙死要面子活受罪的样子，于是呢便同着黄忠商量，请他将这马暂时驮扶一下格林。黄忠一听当然是无异议了。格林呢犹豫了一下，大概啊也实在是真的力不从心呢、啊、也就半推半就了。此时的天色灰蒙蒙的，就像是一张渲染的宣画，带着一种啊棉花也吸不干的诗意。而这呢分明就是将雨而未雨的天气。傍晚也即将来临，一行人前行了数里之后，方林便将那张山阳郡地理形势图拿出来比照。他很快的就来到了一处风景绝佳并且十分隐秘的山溪旁，溪水从山上是箭珠碎玉一般的流淌下来，于这坚硬的山石间呢七绕八拐哗啦啦地奔下山去。四下里啊这灌木森森，平地上呢是绿草如茵，正是一个休息的好地方。这一行人呢直接往这草地上一躺，黄忠等剧情人物不久之后便响起了轻微的鼾声。方明此时在先前战斗当中已经死掉了一名控制的黄甲武长，只能将剩余的那名被魔魅术控制的黄甲武长啊弄去放哨，自己呢又去溪水当中擦了擦脸抹了抹身体，这精神顿时就为之一振。他又发觉对面向阳的一个小土坡上疏落地生长着一些叶片细长却很硬的野草，方明眼前一亮，拔出了一颗野草来。只见这泥土啊不断地滚落，而这个野草的草根呢却是洁白肥壮连绵不断，长约有地面部分的两倍。他呢直接将这个野草全部拔出来，在溪水当中洗净了，抽出一根来慢慢的嚼着，只觉得口味是清甜非常，正如记忆当中所留存下来的一模一样。这个时候啊胡华豪与格林呢也基本上是冲洗打理完毕，方林走过去一人分了几分，老胡呢倒是拿过来也不问，直接丢进嘴里啊嚼了起来。格林呢却是不接，他皱着眉头问道，这东西能吃？老胡此时已经嚼掉了一根根了，含糊着说道，哼，这草叶子怪苦的，这根子倒还是蛮甜的啊。方林一听无语了，哎，你吃甘蔗的时候吃叶子不？这东西在我老家叫土甘蔗，本来就是只嚼根不吃叶子的。老胡一听对他怒目而视，呸呸呸呸呸，就将嘴中这所有的草叶子全给吐掉了。他奶奶的，呸，你怎么不早说？方林鄙夷地说道，谁叫你不问来着。趁着尚未天黑，方林呢就去附近呢转悠了一下，打了几只野鸡兔子回来，洗干净之后啊生火开始烧烤了。而他呢还发觉这里的山溪当中还有一种特产的泥鳅，肉呢是又肥又厚，身体的两侧生出了两条黄斑，若是线一般的延伸着包绕了整个身体，乍一看呢似两条金线一般，每条啊几乎都有三两多重。方林于是就给他们起名啊叫金线鳅。这些个家伙、啊、行动奇速，在山溪的岩缝里啊游动自如。嘿，只可惜遇到了同样变态的方林，没几下就将其游动的规律以及习性给硬生生记下来了，
于是呢，随手折了一根树枝，短短十几分钟啊，就插了七八条上来。